小小半个罗汉果用好了，不仅清肺利咽，还能止咳化痰。今天分享罗汉果的3种家居用法。第一，罗汉果加金银花，止咳化痰，清热润肺，适合咽喉肿痛、咳嗽咽干的人。第二，罗汉果加陈皮，能够理气健脾，止咳祛痰，适合痰多咳不尽，还总是打嗝腹胀、胃口差的人。第三，罗汉果加蜂蜜，能生津止咳、润肠通便，像是咳嗽咽干、大便干硬、肠燥便秘的情况就比较适合。